鹿谷乡和雅村200多户的民众，长期以来都没有自来水使用。在立法委员许淑华的争取之下，水利署将和雅村自来水工程纳入105年度的改善计划，来解决村民没有自来水可用的困扰。地方居民得知之后，都相当的高兴。鹿谷乡和雅村长期以来都没有自来水使用，在立法委员许淑华的帮助之下，水利署愿意将和雅村自来水工程纳入106年度的改善计划。工程总经费1亿2000多万，106年度先核定的6230万，不包括路面补修的1680万。不足的部分会用106年度计划所剩下的钱，当作后一期的计划检讨办理。红叶村的50年来拢无自来水他用，啊，伫我旧年开始咧非常关心这件案件，啊，所以讲今日已经有一个正式的成果啊。伫这所有爱有七座的加压站，包括讲有293户共同的用户咧，要来啊使用着咱家的自来水，啊，总工程费拢总是1亿2000几万，啊，同时咧，咱真感谢着咱中央诶，透过淑华的咱水利署的努力，啊，甲咱自来水公司的沟通咧，现在伫今年度先补助着6000几万。村的这个金额会伫咱明年度继续来去进行，爱当讲做好着咱所有咱鹿谷乡真济无用水的乡亲，会当长期解决着，无论是因家己伫饮用水，还是灌溉用水的问题。几十年了吼，啊，原来和雅村都无这个自来水啊吼，县民时间的时阵吼，申请这个和雅村的自来水吼，啊，都县长啊透过个咱这个许淑华立委安尼吼啊，极力跟争取吼，啊，以后这个。和雅村家哈啊，有293户哈，可以享受到这个那个自来水方便哈。立委许淑华在选举期间喊出改善和雅村自来水问题，在短短的时间内就有很好成果，县议员和居民知道后都非常高兴。所以非常感谢咱家啊提供土地的咱家地主吼，因为因提供出来的这土地是无偿提供来，和咱的啊自来水公司来做那个蓄水跟加压站的这个所在，路程大概有12公里之长吼，所以伫啊后续的这些动作，我们都需要在5月底以前来完成，比如说咱要缴10000块的保证金以外，还要同意书等等，所以这点嘛，我嘛讲咱的啊未来咱的船长在努力的时阵吼，咱家所有船民会当甲咱啊船长这部分来做一个配合。船长实在呀，最辛苦的吼，啊，即马过来就是要赶这個时间5月底吼，啊，过来要这收这10000块吼，安尼，所以讲船长爱搁较加强的吼，搁辛苦一下吼，啊，大家嘛较配合一下吼，安尼咱就永远就这个自来水好食吼，所以讲。今仔日嘞，啊，咱个再次嘛，爱感谢许议员吼。这次由这个柯淑华立委的团队，还有咱助理室的这个帮忙吼，大力个帮忙。啊，无少咱这个偏僻，啊，佫砖头较细，所以讲吼，将甲咱编这个经费来，甲咱做这个自来水。目前已经有这个希望，啊，经费已经落来，所以讲吼，百姓拢真欢喜安尼。立委许淑华也表示，后续只要村民同心，那水利署的改善计划顺利进行。居民很快就有安全的自来水可以使用。